好，接下来要告诉您，刑事局跟越南警方联手，一口气破获了7个电话诈骗集团，逮捕到来自两岸的嫌犯将近100人，他们诈骗的金额高达新台币6亿元。而这次的跨国任务是台湾跟越南两国警方首度合作，也创下了我国治安史上从国外遣返嫌犯人数最多的记录。为什么要到越南？你一定想不到，电话诈骗集团竟然跨海到越南设立海外基地。我国刑事局和越南警方从6月29号到7月7号，在越南胡志明市破获7个电话诈骗集团，总共逮捕来自台湾的嫌犯76人，中国嫌犯28人。根据警方调查，7个诈骗集团到越南设立机房，不过短短4个月，就透过国际电话假扮司法人员，诈骗台湾与中国的受害者，大约新台币6亿元。这个案子侦破了以后，也产生了一些后续的震撼效应。据我们从越南在最近1-2天所得到的情资显示，在越南还有其他的诈骗集团呢，已经开始在低价脱手出售他们的诈骗所使用的一些器材。这次的跨国侦办行动，除了是台湾和越南两国警方首度合作办案，从没办过电话诈骗案件的越南警方，更是把我国警方提供的诈骗案件侦办秘籍翻译成越南文，并实际用在这次的任务当中。这次从越南遣返回台湾的人犯数目高达76人，也创下我国治安史上从国外遣返嫌犯人数最多的记录。因为在越南没有任何的受害人，所以他们就用行政法院的方式来处理，把这些两岸的这些涉案的人士呢，就立刻同意由用遣返的方式来处理。不过这76名来自台湾的嫌犯被逮捕时身上都没有现金，所以每个人要缴给越南政府的罚锾与返台的机票钱，大约美金1500元，只好由外交部驻胡志明市办事处先行代垫，才得以遣返返台。不过这76名嫌犯返台之后，自己还是要把这些代垫款项全部还清。记者张雄、林志坚台北报道。